第1813集，原地之中，第九重天直接崩溃，这一重天无人入住，这一刻依旧是出现了一条巨大无比的裂缝，直接贯穿了第九重天。接着第九重天直接崩溃，而第十重天也是出现一条巨大的裂缝，两条裂缝连接，两重天地融合到了一起，产生了一条更大的裂缝，席卷了第十一重天和第八重天。我操！这一刻有人大骂一声，出人预料，不是参与的任何一位强者，而是西皇的声音。西皇声音从遥远之地传来，吼道：疯了吧，要破灭第八重天吗？快镇压呀，老子道果还在那边呢，别逼我啊，再不镇压老子也自爆道果，炸了第八重天和第七重天。西皇都快气急败坏了，祸从天降啊！这要是把第八重天给炸了，他哪怕逃出了原地，道果崩碎，他也得完蛋了。何况他也不想这么完蛋了，太冤枉了，选死就死好了，干嘛要自爆啊？自爆就算了，干嘛这么大威力？在第十重天自爆不好吗？非要跑到第九重天去自爆，这不是牵连自己吗？太可耻了。北皇云，机械式的声音再起，三界先是光亮一片，接着便是无边无际的黑暗，哪怕仙元也无法照亮三界。今日第二尊皇者陨落，九位古皇短短时间内已经接连死了三位。海域，一座海中大山之上，巨浪袭来，月灵却是没管，仰头看着天空，面无表情，不曾言语。北皇死了，也许是解脱了，八千年前从皇者沦落为囚徒，自己的父皇大概就心死了，他也许知道根本逃不过这一劫，所以那一日的北皇刀飞回来了，今日死的是囚徒北皇，而非自己的父皇。可是为何还是有些抑制不住的悲伤？月灵仰着头看着黑暗的天空，看着那黑暗中爆发的耀日，一直不曾开口。北皇没有和兽皇一样临死的时候成全谁，因为他说了，皇者只是囚徒，既然如此，人都死了，何必再去制造一个囚徒。原地，两重天破碎，巨大的原地开始颤抖，剧烈颤动起来。穷斗，此刻有人开口，声动原地，神皇和斗天帝都没开口，那是天帝的声音。天帝笑了：二位真的不愿再镇原地？还是无声，一声轻笑传出，下一刻一股强大的力量溢散而出，第九重天和第十重天融合到了一起，那巨大的裂缝撞击的整个原地，这一刻忽然有强大无比的力量席卷而来，轰隆一声，天地安静了，两重天被镇压。非但如此，第六重天那边也爆发出一股强大的力量，将第六重天镇压。这一刻的天地强大的骇人，一人独镇三地，不止，还有灵皇所在的天地，神皇和斗天地都是无声。第八重天方平微微凝眉冷笑一声：切，智障。他在嘲讽这些人，至于到底是嘲讽谁不得而知。一旁老张也是微微凝眉，奇怪道：天地既然还有力量镇压这些地方，为何之前不救援？方平却是没太在意，嘲讽道：人没死，那两位不给他来救，人死了，那两位巴不得他多出点力镇压，这都不懂，怎么当的部长？老子是好奇这个吗？老子是奇怪，他明知道这俩要削弱他，干嘛不现在出手，直接和他们干一场算了，非要等着被人削弱？傻呀，仙元还没成熟，现在他大概封闭不了整个原地，真干起来了，这俩跑了怎么办？忍一忍，回头一网打尽不好吗？关键是这俩大概知道他要干什么了吧，现在都防着他呢，真能让他仙元成熟？方平耸肩，他怎么知道天帝怎么想的？关键天帝是真的能忍，哪怕到了这地步，
哪怕知道斗天帝他们在削弱他，居然还忍着，万年的老乌龟，名不虚传呢。天地清静了，一重重天地被镇压，原地也不再动荡，可少了两位皇者，第十二重天一位位强者踏空而行，虚影投射，映射四方。东皇、帝皇、人皇、洪坤、李主、秦凤清这些人此刻隔空相望，看向方平他们，并未继续前行。而方平这边很快，书香、苍猫、镇天王、诸神使都赶到了。没多久，一只狼狈不堪的大狗也钻了过来，气息萎靡，却是昂着脑袋得意洋洋。本帝回来了，虽然受伤很重，可是大道摆脱了控制，爽。还有一位皇者并未动弹，龙变，这位新正道的皇者这时候处于十八重天之下，并未赶来，赶来了现在帮谁也不好说。除了灵皇在仙元，西皇躲藏了起来，此刻三界的皇道强者都在这儿。诸神使懒得管他们，此刻喜笑颜开道：方平，让那几个家伙开一下大道，让我先走怎么样？方平无语，转头看了他一眼，很快道：之前我都以为你真死了，果然是祸害活得久啊。诸神使懒得理他：有没有办法把第八重天也给我弄毁了？西皇的道果在这儿，这家伙人不在，不如把他原地给毁了，搞不好道果也毁了。哪有那么简单，除非和之前北皇一样炸了第八重天。那就去。说着方平就要动身，老张扯了他一眼，有些无语：你好端端的要毁了西皇的道果干嘛？那就算了，走，去第五重天把李主的原地给毁了。此话一出，诸神使眼神放光，迅速破开天地壁垒，大笑道：走，老子刚想这么干，这家伙敢偷袭老子。老张也是嘿嘿一笑，几人都不废话，迅速朝第五重天飞去。李主看向帝皇，听到了声音，这几人也没隐藏，就是故意说给他听的。第五重天是他道国所在地，并未挪移走道国，一旦真被毁了，恐怕道国隐藏得很深，也会被找到。平时没人会这么做，可今日到了这地步，这些人会顾忌吗？帝皇却是不慌不忙，看着那些人纷纷朝第五重天飞去，笑了笑：没事，咱家皇者多，弄死了你，咱洪家还不得和他们死战到底？那得死多少人？这死多了都报了道果，天地也承受不起，是吧？此话一出，果然就在此刻，第六重天忽然一股力量席卷天地，天地声音再度传来：今日够了。够了，上次也是杀了南皇之后，天帝这几位出面说够了，可以休战了，仿佛在他们看来这只是一场游戏，双方各自投入棋子，死了就死了，差不多可以结束了，休养生息，等待再战。方平却是嗤笑一声，一拳轰爆天帝，压根就没管他，直接朝第五重天突破。老张几人看向方平，微微凝眉：不撤吗？现在几位强者还没出手呢，而且现在活着的都很强大，除了洪坤这几位，其他的都是战力过亿的强者，这时候在原地僵持下去用处不大的。三十六重天，神皇忽然道：洪这些年到底在做什么？斗天帝轻笑道：谁知道呢，不用这么看我，我昔年的确和他交好，也有合作，可红这种人岂会为你我卖命，只是合作罢了，到底想什么谁又能真的清楚？到了帝皇他们这地步，没有卖命的说法，都有各自的目的，包括李主的事，其实斗天帝也不清楚，是真的不清楚。若不是今日李主差点被杀了，他也不知道这会是帝皇的儿子。红无缘无故的和方平他们为敌，
又是为何？帝皇很精明，当年的帝皇霸道桀骜狂妄，可不代表不聪明。今日的帝皇看似和蔼，实际上只是更隐晦了，更懂得伪装自己了。要说帝皇改变了性子，那绝对是不可能的。这么聪明的人，为何会让黎主去伏杀诸神使？对他有好处吗？没有吧。就算真的杀了诸神使，破了他道果，黎主还是无法脱困。就不怕方平这些人恼怒之下，连帝皇和洪坤一起收拾？神皇忽然笑了笑，这场游戏越来越有趣了，人人都想做这个棋手，哪怕棋子也不甘一直为棋子，都在谋划着什么。可这也挺好，这才是乐趣所在。否则一早就确定了结果，岂不是无味？神皇轻吐了一口气，兽走了，玄也走了，老家伙剩下的越来越少，这场游戏差不多也快结束了。游戏也许便是如此。本源出现的那一日，三界诸强就被人当成了棋子，困顿万年，生生死死，在他们的眼中的确就是一场游戏，没那么复杂，谁是最后的大赢家？也许都不是。天帝赢了又如何？他们赢了又如何？只是带着一些不甘心，一些不情愿，一场持续三万年的游戏让他们都没得到什么好下场。斗天帝也是笑道，还是小家伙们的热情高，劲头足，他们这些人倒是让我想到了当年的战他们。说着斗天帝笑道，三道合一真的有希望破开囚笼吗？神皇摇头，没试过岂能知道，你的能量道当年是不入原地，可能有希望的。斗天帝笑呵呵道，没那么简单，而且太过明显了。那位防着我呢，三个小家伙倒是没事，一开始那家伙也没在意，后来在意到了也迟了。我这边他一直盯着呢，我不入原地，我可不是羊，没他强，躲不过他的追杀，躲不过种子的追杀。斗天帝说着忍不住感慨道，战那个小子出乎我预料，他大道的力量好像被他自己抽离了许多，包括灭和铁脑袋的好像都被抽离了许多力量，方平的力量来源应该便是源自于他们。神皇端起了茶杯笑道，这小子选传人的本事倒也不弱，方平和他年轻的时候倒是有些相似。斗天帝失笑，没有吧，战年轻的时候还算规矩。你不是他的老师，你不知道战年轻的时候也是离经叛道，有热血有冲动，真正改变大概是他破开原地的时候了，应该是发现了你我的算计，有些心冷了。此话一出，斗天帝也是轻声叹息，哎，昔年只是想试验一下，未曾想三人都走了那一步，战走得更远，要是早知如此，如实相告，也许便不会有后来之事。神皇也略显惋惜，他死的时候看着我笑得开怀，笑得解脱，我便知他已经知晓一切，那时候哪怕如实相告，他也不会和我们联手的。不过他也不愿意让我们痛快，来临之前已经剥离了不少大道能量，这家伙不知该如何去说他。神皇说着一时间无言，微微有些走神。过了一会儿，斗天帝才道，他太出色了，出乎你我预料，也出乎天帝预料，他死也是他明白他不得不死。那日灭和铁脑袋倒是想去救援，天狗忽然挡道，不是那家伙的手笔吗？其实他也怕了，怕战真的破开了原地，哎，可惜了。神皇也是微微恍惚一阵，很快笑道，他也没占到便宜，若是战
你我也没现在这么轻松。斗天帝微微点头，轻声道，要说布局，战这小子也不差，那年修补了你们几人大半裂缝，让你们几人摆脱了一些控制，这小子故意的吧。战临死的时候，修本源震苦海，修的本源可不是天地的本源，而是三位老师的东皇、神皇、人皇，至此将天地的压制打破，还了三位老师的情，破了天地的压制，留下了系统，镇压了苦海。如今两人回想一番，都是有些恍惚，谁能想到昔年只是随意落子，结果效果好得惊人。